做冰棒的好处就是很简单又很好玩，所以大家可以一起做。谢谢。如果你选的这个冰棒会颜色很多。对。嗯。很甜吗？很甜。好吃。想要支持我们家庭的朋友，欢迎到我们的网站 metalife.com。我们有一些新产品，包括单一来源的台湾茶，还有很多人询问的七仙女的裙子也开始试卖了，有我设计的贴纸，还有妹妹们手做的产品，全部的产品都是限量的，赶快去买哦！谢谢你们的支持。嗨，大家好，我是老外爸爸 Steven。台湾妈妈季芳在拿着相机，然后我们的七个女儿，春天到了，天气开始回温了，所以老外冰棒店开幕了。我们今天要做六七种冰棒的口味，然后有一些是我们有做过的，可是有一些是从来没有做过，所以我们今天要尝试看看会不会成功。好，我们开始。我们做的第一个口味是什么？柳丁金靴冰棒。对，所以我们刚刚泡了一个有机的，我们的茶是金靴茶，200 CC 左右。然后我们等一下加蜂蜜，好硬哦，很难搅，对不对？对。那我来切柳丁。哇，超厉害的。好，可以。我自己弄。我再压一下，好，可以，你压得很好。嘿，你这么厉害，你要不要跟大家讲你几岁了？我已经四岁。下礼拜你要变成几岁？五岁。这么叫？很厉害，这么厉害，那你就可以完成了。看一下，大概到这里。呀，好喝，看看一口，好不好喝？嗯，好喝。好，那我们来倒进来喽。这个是茶。Everybody， 拍拍手。Good job, Sarah. Thank you. 好，那我们拿去冰吧。这些是要加到冰棒里面的材料，是草莓、橘子和奇异果，拿去洗跟切。Hey, 你们在做什么？吃柳丁。现在要做非常特别的一个冰棒，我们要把香蕉剥皮，用冰棒的棍子插进去。好，就不要把它完全穿过去，或者等一下它会滑下来，就大概到半个就可以了。然后拿去冷冻。我们有做过吗？没有。第一次，你觉得会成功吗？希望会。不知道。那年你几岁？我六岁。你有会帮忙在厨房吗？会。底下要放那个 oven paper， 就是香蕉就不会粘在那个上面，那个烤盘上面。Joanna， 你很辛苦。谢谢。如果你选的这个冰棒会颜色很多。对。还有橘子，这是杏仁片，我们要切碎，所以等一下可以粘在香蕉上面。它开始飞了。对，像爸爸做姜母鸭，我敲那个姜一样飞来飞去，对不对？对。OK。小朋友吃饭要吃光光哦。好吃吗？可以吃这个吗？吃电饭了，关掉电视，关掉电，你要补这个字。吃饭喽，关掉电视，关掉电视，我会专心吃。好饭，这是我们的 rap， 这个是我们德国的欧玛送我们的 sprinkles。OK， 我混了三种鱼，因为你很有天分。没有 ，sehr gut， wunderbar， das ist sprinkles。Oh wow， 一点。Wow， everyone say wunderbar， wunderbar， say uber sprinkles， uber sprinkles， sehr gut， sehr gut。Und so weiter. Sprinkle. Sprinkles
For the kinder. What is for the kid? For the kinder? For the children. Yes. What salt is the best, Sunny? Is it very sweet? Hmm. 很甜吗？很甜。你看这个上面也有嘴巴。哇，好棒。Sprinkles 是爱心吗？对，爱心巧克力。爱心哦，还有各式各样的。Look at that， 这是巧克力。谢谢欧玛。就是我们要淋在巧克力和香蕉上面的。看网络上说需要加一些椰子油到巧克力上面，然后融化的时候才不会太浓。然后要开最小的火，下面我们放了一个锅子里面有水，巧克力才不会烧焦。这个橘子因为它有纤维，所以需要把它拔掉，是去掉头，然后把这里都割着。然后割这样，然后它就会变两片，然后就可以拔掉它的纤维。很好工。对。直的吗？直的，很漂亮。Be careful, let me get you down. 你是蜘蛛公主吗？来吧，Good job. 海浪，我们在等着换你的时候，你在做什么？我在写我这礼拜的那个 blog post。是吗？对。好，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话，各位请订阅我的亲爱的 Adeline 的 blog crossculturegirl.com， 和你一位哦。谢谢。现在已经快要全部都融化了，还剩下几个颗粒。我刚刚有再加多一点油，所以它不会太浓，但是它看起来还是很浓。等一下再跳一下。我现在要跟 Elizabeth 一起做一个椰奶。柠檬口味的冰棒，这是我们第一次做，所以要看看会不会成功。应该可以了吧 ？Yes。然后我们要70cc 的柠檬汁。这样把那个皮磨进去，它就会特别香，然后也会有颜色。也是70cc 的蜂蜜。你说到这里。对，我可以倒。好的，然后你可以倒进去。真的很香。你是蜜蜂吗？对。还是 sugar ant。ant。yay。我要试喝一点点多的那个椰奶柠檬口味的。not bad。那个柠檬会很 zesty 吗？柠檬 zest。然后会让那个椰奶不会很腻，会让它变很清爽。清爽。你可以想象它到时候。做完之后，冰棒是什么口味的呢？很冰，而且很脆。很脆，很脆。Car。So long, goodbye. 我带他们去睡觉喽，晚安。All right, good night, girls. Good night. See you tomorrow. See you tomorrow. Olivia 去睡觉了，所以 Jenna 帮我代替。我们要把这个香蕉沾一大堆巧克力。可以，就是一点点。You want to eat it? Yeah. So yummy. 好的，让它凉一下，它刚刚没有凉。我们开始放别的东西了吗？对，放爱心。Oops. 反边。没关系。然后可以再撒这个。These are sprinkles. These are sprinkles.今天这样已经算很厉害了，可是下一次知道那个这个香蕉要先冷冻久一点，然后巧克力不要太凉也不要太热，就是要刚刚好，然后它淋上去的时候它就会很快的就盖住一层，然后不会太厚一层巧克力。
艾娜会去冷冻。我现在要做的冰棒口味是橘子优格口味，然后我里面会加一些水果罐头。这个是我们以前生日的时候都会做的冰棒，因为以前我们家就是比较紧，所以这个就是比较便宜，然后又可以做很多人的份，所以我们就会去超市买这个水果罐头，然后已经调味好的优格，然后就把它做成冰棒。很会成功，对不对？每一次都会成功，所以这就是我们的童年回忆，就是生日的时候都会吃到。So， 我每个冰棒里面都会放一些水果，然后我们生日的时候以前都会那个生日的那个人就可以跟妈妈一起做冰棒。我都加大概一半，因为它里面都还有空间，然后那个优格里面有果粒椰果，然后你拿出来的时候其实水果都在最上面的部分。对，现在就是下面，如果你拿出来就变成第一口就是水果。没错，这个优格冷冻之后我们很喜欢，因为那个椰果结冻之后它会变白色，然后会有一个很特别的口感，你一定要试试看，很好吃。下面垫一块布，要抖一抖，让它全部的气泡空气都上来，不然吃到很多空气的人就会觉得这个在做冰棒的人就在偷工减料，下面的水果就会只有水果，像这里它这里是一个空气，所以它这里就没有优格，拿到就是水果。然后这个就用一个筷子夹一夹，筷子把它移来移去，然后再抖一次，这个泡泡你搅一下之后它就有那个泡泡浮到上面。有，聪明。做冰棒的好处就是很简单又很好玩，所以大家可以一起做，创造美好的回忆。 OK， 所以现在有那个柳丁、金萱、椰奶和柠檬，还有优格、橘子优格，然后这个是香蕉巧克力，期待。嗯哼，有有。 Joanna make popsicle？ 那个 popsicle？ 那个 Say Joanna？喜欢吗？喜欢。喜欢。你喜欢我。Oh, what do you say? What? When is my turn? Where is the popsicle? It's cold. It's cold. Popsicle. Good job. Wow. Yeah, good job. 拍拍手。Good job. 现在要做的是椰子水综合果冰棒。哇，好长的名字。对。对。对。260，因为我们还要加水果。对，好，然后要再加蜂蜜。好，这样一点点就够了，因为椰子水有本身的甜，蜂蜜很难把它搅进去，因为它很浓。现在要想办法把水果放越旁边越好，就越漂亮。椰子水因为它是透明的，所以本身就可以看到水果，可是如果放旁边就可以更明显的看到。你是不是过年的时候也选很复杂的菜？是。你煮什么菜？我煮凉拌大白菜。那个也是很耗工，对不对？对。结论是你喜欢做很复杂很难的东西，对不对？对，但每次都很好吃。往上推它就会浮起来，非常的美丽。我要做草莓希腊优格口味的冰棒，要把这些草莓切成小块，非常小的丁状。哇，我选的刀子太大了，落差有点大，没关系。请问 Bethany， 这种口味的冰棒有做过吗？没有，所以希望会成功。这个好像是三颗草莓粘在一起，有点长得像爱心。
水果的。不知道有没有切得太大，没关系。Stephanie， 这把刀比较好吗？有好一点点吧，可以看到，可以看到好长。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就可以放到一个那个果汁机里面，然后就打几下就可以了，就不用弄一打成汁就。Sophia， what are you eating？ Yes. Who gave it to you？ Are you？Nobody. You just took it by yourself. 您在吃什么？ Say 柠檬。柠檬。好不好吃？好吃。给我看看。哇，你自己拿到的。才对。耶。Is it good? Yeah. You like it? 对。好，你随时可以偷吃柠檬，我们不会阻止吗？如果是酸的就不会阻止，如果是甜的就会阻止。还是用大刀比较。爸爸也可以做冰棒，我要做一个咖啡的冰棒。Dear Dr. Peter， 谢谢你的奉献。我们今天做比较浓缩的咖啡。9点多了，爸爸开始累了。不过我们要完成爸爸的咖啡饼干，1:1的咖啡和 coconut milk， 然后一点蜂蜜。That's about 2个糖，搅一搅。然后呢，奇怪的我就加一点盐巴，因为网络上说加这个会让它的味道出来一点点。这里有蜂蜜，一点点盐巴 ，coconut milk 跟咖啡。也许如果用 espresso 比较浓缩的咖啡会比较有咖啡味，我们就用一般的咖啡，然后水量少一点。我先试喝，对，即使加点盐巴不错。It's like 巧克力有 sea salt 的那个味道，我的食谱真的很简单。还有一个小的迷你冰棒。刚刚我的咖啡不够，所以做了3个半，然后这个加了很多的椰奶，3、4，这个比较淡的，就是比较多 coconut milk。明天我们就从台中钢琴课结束就回家，就可以吃冰棒。我换了一个没有加糖的希腊优格，然后就可以自己加蜂蜜。再一吃，我要加一点蜂蜜，太多了。没关系。哇，这个很浓哎，可以加草莓了。好，帮你加。全部加。哇。Yummy。可以的。All right, Bethany。厉害。谢谢。Okay， 爸爸的咖啡的。1、2、3、4、5、6、7，7个小孩。对，做了7个口味。漂亮的，生锈的冰箱，就像我们的车子一样。What？ 就像我们的车子一样。我刚实验用纸杯做的冰棒。哇！就3个冰棒棍，然后一个纸杯。所以这样子会怎么样？它就会直直的。Nice， 所以如果家里没有冰棒模，就可以用那个。要直的。嗯哼。对，不可以歪歪的。聪明。谢。还吃零。要要要。High five。隔一天，我们现在要来吃冰棒，先把冰棒拿出来。And strawberry. And lots of flavor. Wow! Yeah! Wow! Bethany， 你讲口味。我是草莓希腊优格口味。你的是什么？椰奶柠檬的冰棒。柳林金萱的冰棒。Olivia， 你的是什么？香蕉的口味。橘子优格。
有没有像以前你小时候生日的味道？有一样的味道，可是比较软，比较软，味道很好。我在吃椰子水，好，谢谢。很综合水果的口味。那我这边拿纸巾。很好吃，很有水果的香味，脆脆的。成功了吗？成功。谢谢。很好吃，它的草莓很香。这个 Greek yogurt 希腊 yogurt 成功了，成功，好不好吃？好吃，很香，对不对？对，超香的，借我吃一口。可以可以，我喜欢这个口感。会不会太甜？不会，刚刚好，不会甜，没有很甜，对他们来讲应该不够味儿。对，很好吃。是吗？为什么很好吃？因为它的口感很好，冰冰的，我吃一点点。亲爱的，您在吃什么口味？柳丁金萱口味，很好吃，我喜欢这个味道。可以吃一口吗？啊，我吗？我看你要吗？可以吃一口吗？可以啊。你要吃吗？还不错。这个是 Bethany 做的 Greek yogurt， 还好在草皮上。做冰棒的时候要加甜一点，然后味道会比较好。这好像是无糖的，很健康。那个希腊优格，跟草莓还是很好吃。你的这是什么？这个是咖啡和椰奶吗？它分层了，有咖啡味吗？咖啡哦，有，有哈。然后我倒掉一下，我们在草地上没关系。哦，好。哦，那是我的咖啡。OK， 抱歉。好，还是好东西。Interesting。哇，有点 messy。我们吃，大家吃冰棒。是的，超快。对，融得很快。这个脆脆的，如果你夏天你要有咖啡的味道，这个不错。还吃。这个是 Joanna 的漂亮的水果叮当。Joanna， 这个脆脆的还不错。如果你不要太甜，这个味道很好，而且很漂亮。这是椰奶柠檬的，很好吃，很 creamy， 然后柠檬味很重。有解冻了吗？稍微偏软了一点，不过味道很好，够甜。It's good, huh? Yeah, it's really good. Hey, Adeline.Coconut lime， 你跟 Elizabeth 做的这个很棒，成功。现在我们分享一下我们学到的东西，还有你最喜欢的口味。我们今天做了很多的冰棒口味，然后我觉得他们都有成功。可是我们学到，第一，冷冻库一定要够冷，然后第二是要加够甜，因为还没冷冻以前它可能会吃起来很甜，可是冷冻之后就少了一半的甜度，所以就会觉得无味，所以一定要加够甜。成功了，很好，我们夏天就有很多冰棒的食谱可以用。Good job, Adeline。谢谢。我觉得他们全部都很好吃，但是做的时候就是我做的那些很多都比较有点比较麻烦一些，就是要切一大堆。你最喜欢哪一个？我最喜欢你做的那个咖啡的，因为吃起来很像那个 Starbucks coffee， 但是在一个冰棒里面，而且它的分很多层，就有点像在吃搓冰配咖啡。Good, all right, good job. Yep， 很好玩，也很好吃。是吗？这个是我用我自己发明的冰棒模做的。如果要用这个我发明的那个东西，就不要用太大的，因为如果太大就太硬，咬不下。Good， 你最喜欢哪一个口味？都很喜欢，都很好吃。哪个最漂亮？我的。Yeah, yeah, good job, Jenna。谢谢。你最喜欢哪一个口味？我最喜欢Joanna 的。为什么？因为它加的水果。很漂亮，对不对？对，我也很喜欢 Adeline 的，因为它有加，罐头的水果，如果吃起来就硬硬的，所以就可以吃的比较久。Yeah， 然后 Bethany 的很漂亮，是吗？对。OK， 你做的很棒，谢谢你帮忙。谢谢。这个是我做的，我用那个纸杯用来做的，看起来很漂亮。这种大杯子的坏处就是你会咬不下去。
所以在家里也许可以用那个冰块的那个膜，然后就放一个小棍子进去，可能会比较快，比较方便。嗯。Hi Olivia， 你觉得今天的活动怎么样？很好吃，我最爱我的和 Joanna 的和全部人的。是吗？对。然后你喜欢 Bethany 的吗？对。为什么？因为我很喜欢。是，它有草莓，对不对？对。哇，我也喜欢草莓，谢谢你的帮忙。Yo。Sarah。Hi。你喜欢今天的活动吗？喜欢。为什么？因为很好吃。可以做好吃的东西，对不对？对。谢谢你的帮忙，你做得很棒。不客气。High five。棒的冰棒。Good job。Hi Sophia。Hi。Do you like popsicle？ 啊。Is it 好吃吗？好喝。Is it yummy？ Yummy。Good。我今天最喜欢的是这个口味和这个口味，还有那个透明的那个。茶和咖啡。茶，对，哎，怎么都有咖啡？有茶跟咖啡的，对不对？对，然后那个 Beth Joanna 做的那个脆脆的也很好吃。Yeah， 对 ，Good。嗯哼，我试一口。嗯，我喂你。I was going to. You're holding it and it looks so good， 看起来很好吃。我喂你好不好？好啊，亲爱的。我们要吃焦杯。我也在喂你吃这个。We need to do this。好好，我先喂你这个。这样，等一下。好，还没喝那热。嗯，交杯这样表示，这样很浪漫啊，很浪漫。嗯，结婚的人要喝交杯酒，就是要这样。有点尴尬，而且你 elbow 弄到我的肋骨。哦，对啊，好吧 ，it's supposed to be romantic。Okay， let's try it again， 浪漫的是方式。然后你那样子 slurp， 这样有办法浪漫吗？好，要这样吗？嗯哼。然后尽量不要低。糖香在彼此的手上。好，我是老爸爸 Steven， 我是季芳，我们的七个小孩，我们要祝你平安喜乐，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拍拍手说谢谢，谢谢 ，OK Daddy， say 谢谢，谢谢。我们今天又再做一次冰棒，因为昨天的好像没有完全的冷冻，所以今天的你看。打它，它就不会碎掉，还在冒冷烟，就脆脆的嘛。我可以拿一个吗？今天的冰棒比较硬，所以比较像冰棒。你怎么拔不出来？很硬。我们有做一个新口味，就是椰奶布丁。我要吃给你们看。哦，你看，是你发明的吗？不是，是妈妈发明的，嗯，就放冰箱里面，刚好有布丁。嗯，嗯，有布丁的味道，然后有一点 creamy， 很好吃，很脆，有点像奶茶的感觉。然后我在椰奶里面有放很多蜂蜜，所以很甜，嗯，很好吃。嗯，就会说很好吃，你要说好吃，好吃。今天的更好吃，对不对？对。All right，Joanna， 擅长吗？你喜欢吗？喜欢。等一下，最后换 Olivia， 不过 Olivia 很认真在吃晚餐。All right，Everybody wave。Bye。